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特别简单的汤，什么呢？加味葱豉汤。这都是咱们厨房里常备的东西。什么呀？葱白，生姜3片，然后呢，香菜根儿，葱姜蒜生的都通阳气，干嘛呢？和胃，益气安神，通阳。喝完了以后，汗一发出来，一般风寒感冒就好了。浑身呢一出汗呢，特别是你微微有汗以后呢，说明你浑身的气血就通了。所以不通则痛，痛则不通。想解决浑身的这个障碍，循环不好，喝它们在冬天有奇效。所以有时候我们生活中的，包括现在我们是比较好的一些厨房的东西，还有厨余垃圾。你比如像这香菜的根儿、葱的根儿都别扔，干嘛？都有发汗、解表、通阳的效果。包括冬天的咳嗽，为什么老咳嗽啊？一招冷风，嗓子眼一痒痒就咳嗽，对不对？好，让它这出点汗，胃外之气通达。其实它是一个小屏障，这风就不容易往里钻。不出汗，怎么着？它闭塞了、闭藏了，风往里钻得更快。出点汗，增加点屏障，把我们外围的壁垒呢，往外扩一扩，它们起到这个作用。是吧？出汗、解表、通阳、益气、和胃，很好的东西。所以生活中的我们叫一花一草一木，皆可入药，不必非得是中药汤子。淡豆豉有意思，说这什么？四川多，很多人不知道，特别年轻朋友们都不清楚。给您说一东西您就明白了，日本人卖的最好的纳豆激酶，纳豆激酶就是我们中药里的淡豆豉。特别好，发酵食品。现在认为我们中药很多东西都可以通过发酵而达到其更好的疗效，甚至于超过未发酵之前的效果。所以很好。所以我们经常用豆豉、葱白、姜、香菜来呢煲汤但也可以比如说搁点老鸭呀，搁点什么你喜欢的鱼汤搁点肺头都可以很多种做法，但是单独熬它们也行，好吧？那好，我们打开砂锅，把这几味呢搁进去。豆豉呢可以搁个10克，没问题。多搁点也行，30克都行。葱白我们放进去，这一放到锅里，马上这香气就出来了，所以通阳气里边很好看。好，我们开锅，静等熬开。熬开锅以后10来分钟，这个汤您喝了以后，冬天再出门什么呀，就不怕冷了。同时，益气解表、发汗、和胃、生阳，多好的一味普普通通的厨房的东西，能够带给我们的养生的一道汤。大家不妨试一试，好吧？